大家好，我是侯俊轩，是 Microchip 八位市场部应用工程师。今天为大家介绍一种全新的开关电源设计理念，以及 Microchip 提供的相对应的入门开发工具。多年来，基于模拟元件的线性直流电源已成为 DC-DC 电源转换器的传统方式，而如今模束混合开关电源则逐渐成为主流。原因很简单，后者的电源转换效率更高，元件尺寸更小，并且 BOM 成本更低。不过开关电源确实需要更复杂的数字资源，比如 PWM 生成，具有电流或电压反馈的控制环以及斜率补偿。提供这些资源的一种方法是采用专为特定电源应用而设计的集成电路，但是由于它是一个固定电路，因此无法通过调整电路来实时更改电源转换参数。此外，出于同样的原因，设计电路时需确保其能够应对最糟的情况。最后需要指出的是，即使设计发生微小变化，也需要重新设计电路或订购另一个集成电路，这会同时增加金钱和时间成本。这些问题的解决方案是使用一个带集成外设的单片机来满足电源应用的需求，这样一来您就可以实时调整参数，从而设计电路板时无需考虑最糟情况，而且可以使用同一电路实现不同的设计。 Microchip 推出独立于内核的外设 CIP 混合电源入门工具包，采用混合电源单片机，可帮助您对各种直流电源应用进行快速基准测试和原型设计，并升级现有设计。简而言之， CIP 混合电源入门工具包可作为25瓦同步降压转换器使用，它需要6-16伏的输入电压和最高4安的电流，可产生3.3伏的输出电压和最高8安的电流。在控制模式方面，电路板支持电压模式、峰值电流模式和安装一些额外元件时可选的平均电流模式。为了检测电流或电压反馈，电路板提供电流检测护感器和直流电阻检测，以及安装一些额外元件时可选的上桥臂并联放大器。此电路板还包含大量用于编程、调试、通信的资源，例如适用于 Picket 或者 ICD 的 ICSP 编程调试端口，通过 USB 端口工作的板上调试器、编程器，以及 F1C USB 桥接器。电路板上还安装了许多测试点，可以方便地对电路板执行基准测试。CIP 混合电源入门工具包采用 PIC16F1779 CIP 混合电源单片机，此器件具有专用于电源应用的模拟和数字外设。由于这些外设承担了互补 PWM 输出和斜率补偿等繁重的负载任务，因此 MCU 的内核只需要进行系统监视和通信。一个混合电源 MCU 可产生4路电源输出。在实验室中对电路板进行基准测试的过程十分简单。要进行基准测试，您需要一个直流电源和一个负载。通过 USB 将电路板连接到 PC 时， PC 会将电路板识别成一个可移除的存储驱动器。您可以通过单机存储驱动器中的 Kit Info 工具包信息进入 CIP 混合电源入门工具包主页，从而获得电路板和示意代码的详细信息。要对电路板进行编程，只需要将项目的 .hex 文件拖放到存储驱动器中即可。要对电路板进行测试，需将4根输入输出电缆连接到电源和负载，将示波器与电路板上的测试点连接，以便监视输入、输出和 PWM 等信号。之后，当您接通直流电源时，应当能够通过示波器监视信号。凭借我们的开发工具，可以轻松初始化和修改电路板的固件。MPLAB X IDE 中的 MPLAB 代码配置器提供了一个开关模式电源库，可供您调整定制整个电源的参数，只需一次单击即可生成代码。今天的视频主要为大家介绍了混合电源的概念，以及 CIP 混合电源入门工具包。有关工具包的更多信息，请访问琐事链接。感谢观看。